阻鼾器管用吗？阻鼾器其实是形象的来形容它的功能，主要一个作用呢是阻止鼾声，它是口腔矫治器的一种，英文的名称呢就是属于 OA 的范畴。这个设备呢实际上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非常有效的一种治疗手段，许多情况下来讲呢，可以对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的患者取得一个非常优秀的效果，特别是对某些患者来讲，甚至能够达到治愈的一个程度。所以整体上来讲呢，阻鼾器对打鼾治疗是有益的，但是由于质量的原因，有一些阻鼾器固定的程度不是特别好，甚至有睡眠中脱落的现象，这种情况下可能就起不到一个很好的治疗作用。专家提示，阻鼾器主要作用是阻止鼾声，属于一种口腔矫治器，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有效的一种治疗手段，可取得较好效果，甚至能达到治愈的程度。因此，整体而言，阻鼾器对打鼾治疗有益，但由于质量原因，部分阻鼾器可能无法发挥治疗作用。